主耶稣，我爱你。我是周子胜弟兄，看到大家非常的喜乐。我是在小学2年级就参加中立聚会所的儿童班，一直到1979年，也就是来到台北，在溪口会所受浸的。那个时候李弟兄还在的时候，我有参加过几次的特会，我有跟着弟兄一起做笔记，也很受激励。但是呢，回到了高中之后，就太多的诱惑，所以在对主的跟从上面，我是一直的拖泥带水。好，譬如说我在那个时候到高一啊，很喜欢参加舞会，就夺去了很多主日的时间，然后又喜欢结交外邦的女朋友。到了毕业以后啊，又喜欢玩一些金钱的游戏，又重视权势啊、名声啊，就一直到深陷这个泥沼之中，一直拔不起来。就算一算，哇，浪费了32年了。一直到了我外婆的这个安息聚会，在会场里面我很受感动，因为看到了爱主的我舅舅林弟兄啊，还有林师母啊，也知道我的弟弟还有我的母亲一直为我代祷。看到弟兄姊妹们像云彩围绕的那种见证深深打动我的心眼中虽然流泪但是我知道我真的浪费了太多的光阴。最主要还是主对我的不离不弃。他虽然说我是这么烂的一个人但是还是很珍贵的。所以我就在那一年2012年的7月，我就是正式恢复了召会生活。但是回想那个时候我还是对主的呼召还是拖泥带水，因为我还是跟主在 bargain， 就说我还是喜欢操作股票，但是很奇怪，对主花了很多时间之后，我们知道玩这个金钱游戏其实就很多的这个诈欺的行为在里面，很奇怪，那个时候就开始赚不到什么钱，投资方向也不太对，经过了1年多，大概因为我是从2008年从一个科技公司的财务长跟发言人反正拿了不少股票。就退休了，所以一直到那一年2013年所以我就是蒙光照，我决定要放弃，不要再做这个金钱的游戏，甚至包括一些普洱茶啦、邮票的买卖这个业务所以我就是决定要找工作，然后也是到处投履历表，当然不想用以前的老关系因为还是面子的问题所以找了快要1年，到处碰壁，那个时候钞票也差不多都快用完。甚至还想要借贷度日。那我的太太对我一直很不谅解，她也很辛苦为了要维持家计也带了2个小朋友。其实我那个时候其实对主花了很多时间在上面，但是主也告诉我你要回到职场里面。那我也是努力找了快1年，也不断的有跟主祷告。那终于在这个2014年的我还记得10月28号那天礼拜2晚上主日集中聚会，我们大家有很多弟兄姊妹聚在这里。祷告聚会完之后，我回到家里面，我的妻子就板着脸，就把我大骂了一场，把我这个所有能够讲的难听的话都丢在我的身上。我那时候觉得真的自己是一个废人，因为我还在想是不是开始要用信用卡来借贷度日，所以这个难处我也没有暴露，所以今天第一次暴露出来，感谢主。然后那心情真的是很难过，那我的女儿也是不是很谅解我。所以那天我就到锦华公园，因为倒垃圾是我的职责。很早就到这个锦华公园，我就对着天那个时候找一个没有人的树下，但是树挡着天，我还是退出来。但是可能有些人会看到我躺着天，我的眼泪真是狂奔出来。我跟主耶稣说我这样子爱主，这样子的祷告，为什么连个工作都没办法给我？我现在已经真的是一无所有了，我明天可能就要去用信用卡去借钱了。甚至我知道。可能这条生命不想活下去，因为我真的对不起我的妻子，对不起我的女儿。就在这个时候，我就说我真的是一无所有了吗？然后这时候神告诉我一句话，是虽然你已经走到人生的尽头，但是就是神的起头。感谢主，我也知道我有那么多爱我的弟兄姊妹们，而且也有珍贵的主，所以我就想。我只要回到我的里面，只要呼求我的主耶稣，向主耶稣说，我愿意把我这个比牛膝草还有的信心，再次的奉献给你。就在那个时候，我知道我还是要过着神人的生活。虽然我的肉身是一个烂人，但是我还是要在灵里面过神人的生活。但是我回到家里面，我的太太还有我的小孩是摆着一张脸，所以我就回到我房间，关起门来，
跪在地上向主祈求，向主认罪，求主赦免。然后隔天早上我还是很早起，我的生活还是很固定的，这是神交给神的规律的工作。所以隔天早上我就到锦华公园，跟余弟兄还有很多弟兄大家一起诚心，得着活力的泉源，神心中非常喜乐。我们导读圣经，讲说主的话，还有余弟兄的话语功力，还有大家彼此弟兄，我想在座弟兄那天应该都有在场。但是大家都没有看到我的难处，因为我也是借着祷告借着诚心，把我的一切忧虑都卸给神。就在那天非常喜乐。完了之后，我还送春收弟兄一起，他要去上班嘛，然后我就回到家里，一直到晚上8点多，突然我以前的老板就是孙董，还有赖跟我讲，说明天晚上6点半有没有时间出来见个面？有一个工作，你有没有兴趣？我看到了以后，我就说神啊，你是信实的，怎么那么快就看到了我的难处了所以我马上跟我太太交通，我说如果这个工作如果是越南的，是去越南，可不可以去？我太太说当然可以啊，钱多少？再折扣那另外就说如果去大陆要不要去啊？他说那他也去啊。后来我隔天去谈的时候还好，只是去高雄。所以我就去高雄。那有了正常工作之后，很快跟妻子的关系也变好了。小孩子愿意跟我聊天，也愿意在学校提出他有这个爸爸。他的爸爸有一个职位感谢主啊。所以经过这段时间，当然他还没有受尽，所以我现在最大的心愿，希望我的妻子跟我的小孩能够早日受尽得救。到了高雄以后神也量给我很好的一个高雄的教会生活。我去的时候是礼拜2，就是去参加祷告聚会。他那个志豪弟兄提醒我去的话要赶快联络当地的教会生活，所以我去找了前镇大区参加他们的祷告聚会。那当地的一些同工负责弟兄也告诉我，你可以去参加小台，所以我周3也会去参加小台。另外周3也会固定去传福音了到图书馆传福音。周4也参加小台。所以那天朝会的生活是非常的丰富，最重要是台北的朝会生活也是非常的丰富。所以我是礼拜5晚上赶回来，因为我们55会所有一个亲子台，我们都会参加。另外就是说，后来兴起了一个儿童台，那我会带我一个小朋友，就是3岁多的侄外孙女，去参加儿童台。然后我们从去年9月就开始到这个景星图书馆开始传福音，然后今年大概配搭就是2个小区，2至1区跟1至1区。我们到现在大概已经受戒了17位的弟兄姊妹，所以感谢主。那我们在经过了1年半的高雄生活以后，就是神就调度了，就是在我今年的4月11号，突然间就把我调到台北来，到现在的公司来做事情。当然工作比较累一点但是我想神也有他的美意，还有他的这个定旨，因为跟家里也可以在一起了，有时间跟他们调。另外还有跟台北市召会，我们30会所、55会所弟兄姊妹大家在调在一起。我希望神能够为他的真牌真区都有预备，只要我们愿意其实目标在眼前，只要我们往前走就好了。这目标一定可以走得到，只是你要用快的脚步还是慢的脚步。那原则上就是说，我们常常就是说，在这多次的经历里面告诉我们有一个启示，就是我们一定要对主。对主的话来下功夫。尤其是在我刚恢复的时候，弟兄的带领跟教导，也告诉我们有好多的属灵书报可以读譬如说有读经之路啦、祷告啦、石榴放雷等等，在里面我们得到一些启示，因为启示是来自于神对我们说话。我就是从很早开始我就知道，在我们人的一天的起头。到我们出门或去工作之前，你必须要好好操练9件的属灵的事情。我想很早以前刚恢复手也跟大家交通，那是懵懵懂懂。后来我就是有自己在操练的事情，就是我们早起读经、祷告，是交通，要有信心，要有奉献，要了结老旧，要对付罪，要对付世界。尤其是在你出门前，是你要到职场之前。我们如果这样做的话，你才能够面对撒旦世界的一些抵挡跟攻击，我们才能够服主在地上所安排的权柄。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职场上，我们必须要表明，我们是属主耶稣的，我们的主日要分别出来，我们祷告聚会也要分别出来。虽然有些状况、环境会影响我们，但是我们知道，
我们绝对不能离开朝会生活。所以当我去高雄去的聚会的时候，我遇到一个替代役的这个年轻的人，我想，这个人怎么可以做总管？因为那个时候我们的冬季录影训练都是现场训练，有很多同工、负责弟兄都会在。一个好年轻的就在做这个总管。后来事后那个负责弟兄，还有他也见证跟我说，他也是儿童班起来的，但是国中以后就都没有聚会了，一直到考上大学，参加了一次特会。那个特会他一出来眼泪狂奔主啊，你得着我了，我要为你所用。所以他马上大一就进入弟兄之家，就开始在台中市教会服侍。当他知道他到高雄要服兵役、服替代役他知道他有很多时间，其实可以为主做事。高雄市教会的负责弟兄告诉他，你去高雄一定要做3件事情。他说哪3件事情？第一，你要去找当地的教会的负责弟兄报道。我跟国家报道，我也要去那边召会报道。说你绝对不能离开召会生活。第一天就要去找当地的召会弟兄报道。第二，你要跟他讲，我一定要有召会生活。他是我会讲，你会讲召会生活，你要实际讲出来，你要什么？你要什么？他说你要6点。第一个，你要有诚心；第二，你要有家聚会，不是你到人家家，就是人家到你家；第三个，你要有小孩；最重要，你要祷告聚会，你还有成全训练或聚会。另外要主日聚会，你把这6点告诉他，第一个礼拜就要做到。是，阿门阿门。第3点你要跟他讲，我要有召会的服侍，从第一个礼拜就给我。感谢主，所以他那年居然就可以做总管，我看他是非常喜乐。后来我就知道，他也跟我交通，因为他是2014年8月去的，我是2014年11月去的，我跟他相差3个月。他说他去的时候，在整个会所，那时候是一个活力台。就3个亲子会固定每周聚会，而且还没有固定的聚会会所，都是到别人的小孩那里去。那加他以后就是4位，那原则上他就是带着他们去传福音，然后去找圣徒的第2代。在不到1年的时间，就兴起了6个亲子排，所以亲子人数已经达到70位。所以我也是那个时候受他感召，出去外面传福音，而且在各种福音爱宴等等的上面做话语的供应，做喂养初信者，还有教导亲子的弟兄姊妹。所以我们知道，只要我们愿意做，不管你是年纪多长、年纪多小，只要你愿意摆上你的心力，主一定在我们心中会做大事。所以我们常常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得到的一种是说，每天主对我都是那么的甜美，那么的吸引我，所以我们愿意就真的是来跟从他，来追求他。尤其我就是说，在这边希望有弟兄姊妹们，大家彼此相亲相爱。我们要知道，神给我们的产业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我们有这么多的弟兄姊妹，像云彩围绕我们，而且有的时候弟兄姊妹真的是比自己的亲兄弟、亲兄妹还要亲所以我们珍惜这样的主耶稣，也希望求主能够释放我们更多的时间来侍奉他。我们也愿意做主的仆人，忠信一直到路中。愿主祝福大家，愿主恩待我们。感谢赞美主。